这台海这2天是真无平静，来看这中共的伟大军演，原底是讲昨暗6点就要来结束，要毋过目前是还未有正式的官方的消息。咱国防部呢，过一日就测到77架的军机、17架的军舰，也阁有8架公务船。总统赖清德是表示讲，其实这中共的对台军演毋是单一的事件，已经影响到全球贸易甲和平。 战车赛地路详细计划是咱向美国买的 M1A2T 战车，因应用军军演，礼拜执行日日战备操演，会验证新式装备战力发挥。用军除了补给，也透过影片进行新备战。 用军东部战区发布上新影片，原来将台湾地图放伫封面，佮指出演练包含远空暗杀等模式，想要搅乱台湾民心。国军也这2日公布 F-16B 监控强机歼16，海军监控强舰等画面来反制，而且一日佮查到77架强机、17架强舰、8架公务船交台，显示咱海空联防真做战力。 为将官授阶，总统赖清德31主持将官进任典礼，意思是俄罗国军冷静面对，验证平常时训练成果，针对用军对台军演强调，毋是单一事件，可影响全球和平。中国对台湾军演并非单一事件，近期从日本周边到南海，再到对台进行侵扰行动，对区域的稳定带来高度不确定风险，也影响全球的航运。 贸易与和平。就在用军军演的时阵，沙山也被500联手封杀1.25条国防特别条例。不过，美国参议院军委会主席韦特尔回复中央放下无共款的意见，马上通过国防特别预算，无时间用浪费。好，我们也认同，就说台湾有一些军备的项目啊，需要大家来检视。那赖清德总统，你来立法院报告1天不就结束了？ 海马式啊，或者是这个仿装甲的这种无人机的系统，好等等的这些战术系统，这个是有急迫性的，开始展开跟这些在野党的对话。陈冠廷呼吁那边爱坐来讨论，不管是国防特别条例，也是总预算当中的国防预算，拢有急迫性军购，比如海马式、反增加无人机等，建议研究国防部长或者是军方来报告沟通，和国军应补强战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